没有人料到，这将是人类历史上最后一个春节。随着一场史无前例的极端寒潮降临，自此世界上再无春日。而我所乘坐的返程列车，也因这场大雪直接被拦截在大山里。随着车外温度骤降到零下80度，电力系统崩溃，物资匮乏之下，列车内的人杀红了眼。最终，连我也被男友推出车厢，只为换一件御寒的破棉袄。重来一回，我又一次跟随男友登上了那辆死亡列车。这一次，我带着所有行李提前下车，头也不回地开着自己的大货车，躲进了早就满是物资的温泉山洞里。睁眼时，我的鼻腔里充斥着一股浓重的煤烟味，我愣了几秒，这才意识到自己正躺在一张梆硬的火炕上。门打开，走进来一个男人。都几点了？赶紧起来！我妈让你帮忙包饺子。我没动，只是盯着破旧的房梁，窗上贴着大红窗花，思绪一片混乱。包饺子、窗花、火炕，我差点忘记，这里是男友张立成的老家。恋爱3年，这是他第一次春节带着我回他老家见父母。刚认识的时候，他从未让我下过厨房，连家务也是一手包办，对我特别好。而我父母去世后，我很久没有体会过家的温暖了。所以当张立成拿出那枚价值10万的钻戒和我求婚时，我想都没想就答应了。只是当我跟着他来到他老家，我才知道他家在这么偏远的山村。我没有怨言，因为我觉得两人足够相爱，以后结完婚可以慢慢打拼，一样能过上好的生活。何况我父母离世后还给我留下了2处房产和1000万的遗产，足够我们生活和创业。可让我没想到的是，自打我上门，家的温暖没体会到，下马威倒是吃了不少。他父母话里话外嫌弃我年纪大，觉得我父母双亡，27了还没嫁出去，命硬。要不是张立成喜欢我，这放在村里怕是倒贴几10万的陪嫁都没人敢要。这时见我躺在炕上还不动，张立成意识到了什么，立即起身凑了过来，将我从床上扶起，语气温和地说道：七七，这是你第一次上门，我爸妈也不知道你爱吃什么馅的饺子，怕你吃不惯，这才借口让你一起包饺子，顺便和你聊聊天，问问你喜好，不是真的让你干活。张立成向来甜言蜜语，我抽回手，点了点头，我这就去。我从炕上起来，拿着杯子去院里刷牙，一墙之隔，我听到老两口的对话，好像在合计什么。张母满眼鄙夷说道：这城里丫头就是懒，这个点还不起来，也不知道以后能不能照顾立成。张父没搭话，张母继续说道：我合计着这立成结了婚，立武也得去城里找个对象。这丫头死了爹妈，留下一大堆遗产，这天上掉下来的馅饼可便宜了我们张家。等他们俩结了婚，那遗产还不都是咱们家的？听说有2处房产呢，等俩人扯了证，咱们全家都搬过去。这破村子住了几10年了，咱们也该享享福了。那他能答应吗？怎么不能答应？立成为了拿下他，可是拿了10万的钻戒求婚呢。话到这里，两人都相视一笑。那钻戒租的，那也得200元一天呢。等过了年，让俩人赶紧扯证，然后赶紧把戒指退回。听着这空手套白狼的计划，我靠在墙边冷笑。张家人的嘴脸还真是和前世一模一样。前世的我听到这些，气得和张立成大吵一架，甚至当下就订了返程的火车票，打算回去就老死不相往来。但这次我忍住了，毕竟和未来即将发生的那些事比起来，这些根本不算什么。没人知道我重生了，也没人会想到几日后那一趟返程复工的列车将会成为一趟绝命列车。没人会想到这趟返程的列车将会成为一趟绝命列车，而这个春节将会是人类历史上最后一个春节。前世的我只顾着在列车上和张立成冷战，并没有意识到车窗外的雪越下越大。等我迷迷糊糊睡了3个小时再醒来，才发现列车因为大雪被迫停在了群山环绕之间。那时的列车上不断地重复着广播，列车员让大家稍安勿躁，宽慰我们很快就会有救援出现。然而这个救援直到第2天下午也没出现。随着车外温度越来越低，车厢内的乘客终于发现不对劲，大家不断地刷新着手机信息，这才发现全世界已经因为一股寒流全面瘫痪。到了第3天，有一群装修队的人按捺不住了，他们半夜潜入乘务室，杀害了值班的乘警，抢下乘警的武器后，这些人就开始原形毕露了。他们逼迫车厢里的人把行李中的物资都拿出来，谁不照做直接射杀。而张立成为了活命，竟然加入了他们。那时的他就在车门里，眼睁睁看着我在车外无助敲打车门，最终活活被冻死在车外。在我绝望之际，眼前一束白光，下一秒再睁眼，我竟然回到了极寒降临的3个月前。但是我无比希望这一切都是一场噩梦，一切都是我得了婚前恐惧症一响。可那些场景过于真实，我为了验证一切的真假，我想办法让张立成熟睡，我用他的指纹解锁了他手机。那一刻，我傻眼了。
他和父母的聊天记录里早已计划好了是我家绝户，还找保险公司咨询了意外保险，保险额度更是高达千万。那枚张立成曾在奢侈品店里带我招摇过市的钻戒，也和前世他父母说的一样，是他以200元价格日租下来的，甚至租借信息我都看得一清二楚。那一瞬间我冷汗都下来了，察觉到一切都是真的那一刻，我没空悲伤。我把张立成他们全家觊觎的房子拿去做了抵押贷款，把父母所留下的遗产也全部拿了出来。这次我不光要活，我还要张立成死。想到前世，我有一些疑惑，如果不是当时那趟列车恰巧穿越高山，估计也会顷刻间被大雪完全覆盖，而车上的人也没有任何生还可能。可为什么外界温度早已下降到零下70，那趟列车外的温度却慢了1天才降低呢？我察觉到那片山区可能有什么奇特的地貌，于是立即查阅地图，查找该片区域的各种地质学文献资料。经过几日的不眠不休，我终于找到了答案。那里虽然看着是一片郁郁葱葱的大山环绕，实则山体下方处在地热活跃区，通常这种地方下面不是火山带，就是板块交界处。发现了这一点，我转头就请了假，去往了前世火车停留的那片山区。我来到了距离那片山区的一个县城，通过我1周的勘察和走访，一个大哥说不远的度假村后身有一个山洞，里面有地下温泉。我听后眼睛一亮，怪不得火车在那个山里降温那么慢，也许就是这个温泉的原因。据说在温泉上方，开发商还建了一个度假村，但是刚开工没半年，因为一些原因成了烂尾。听闻我决定马上去看看，我租了一辆越野车，寻找那废弃的烂尾工程。我想，也许没人要的房子，可以当成我自己的末日堡垒。车开到了这个废弃的度假村后，我便开始寻找适合自己的房子，可无意间发现烂尾楼的尽头竟然有一条路，往里走直通一个山洞的入口。走到跟前，推开那沉重的大门，我战战兢兢地往里走。山洞尽头竟然还有一部电梯，这也太高端了吧！电梯旁边有一扇小门，我好奇地推开门，发现里面竟然是整个山洞的配电室。我吞了吞口水，尝试地伸手拉下电闸，下一秒就听到电机工作的嗡嗡声。没一会儿，整个山洞顿时灯火通明。这一刻，巨大的惊喜冲刷着我的神经，没想到这里竟然还铺设了太阳能板和备用电机。再看向门口那2扇相隔10米的大铁门，试想几个月后极寒降临，下方所有的路都被大雪覆盖，那这里岂不成了隔绝外界的绝佳安全基地？外面极寒末日，冰天雪地，我则躲在地下山洞泡着温泉，喝着红酒。上一世我被渣男关在火车外，直到冻死。这一世我躺在温泉里，要看他如何求我活下去。按耐住心中的喜悦，我一路往下走去，目光所及是一片宽敞的大厅。顺着山洞2旁的小灯往前走，还有几个房间，竟然有桑拿房、KTV 影音室、麻将室，还有电影房。再往深处走，还发现了不少的杂物和油漆桶，看来是还没来得及装修完。我越过那些杂乱的东西，走到深处，这才发现岩洞内部错落着好几个大大小小的温泉。我弯腰抚摸地面，石头都是微微烫手的，看样子这里应该就是资料里所说的地热区域了。这等同于天然的暖气，等到极寒来临，再冷也不怕了。我一路经过温泉池，发现更深的地方有光亮，往前走去，一抬头发现竟然是一个露天的空间，头顶的洞口看起来很小，距离我的位置得有10几米高。这个距离寒流来了，冷空气会不会窜入洞内呢？想到这里，我蹲下身摸了摸地上的石头，还好石头还是烫手的温度，就算有雪落进来，应该也会立即融化吧。如果是这个距离，就算落下来，顶多也就是下雨的程度，干脆提前放个充气泳池，接满的雪水还能拿来浇绿植。而这里，我还可以作为一个主要的换气通道。本来以为温泉这边的情况已经足够我大开眼界，谁知另外一边的装修更让我惊掉下巴。我从另一侧的门口进入后，发现里面竟然藏着一个别墅。这个别墅利用山体开了几个侧边窗，从窗户正好能看到山下的情况，同时日光还能通过窗户照进室内。比起外面，这里装修的更加舒适和现代化，甚至完全看不出这是在山洞里。一层的大厅一眼就能看到全貌，盖着防尘布的沙发，纸箱里的电视，套着塑料袋的空调，甚至还有个搭建好的烧柴壁炉。之前听周围人说是被查封了，这么大费周章的建造，着实可惜了。厨房里面一整套的家电厨具一应俱全，出乎意料的是，被查封2年，卫生间的马桶竟然还能冲水。看来这个别墅应该是整个山洞里装修最完善的一个地方了，有一种把家电安装好就能直接拎包入住的感觉。这样一个建了一半的庞大工程，没想到最终会无人接手，直接便宜了我。不得不说，这个山洞很适合当基地，甚至不需要我再多开发。这一次收获颇丰，我立即原路返回，将电闸拉上，把铁门关闭。做完一切，我开着车回到了镇子。我直接租了一间院子，5个冷冻柜，1辆大货车，随后开始为期2个月的部署。
首先是居住安全性，岩石层虽然能够有效保温，但别墅区域因为开了窗户，所以保温性能会大打折扣，零下70度，普通窗户根本无法抵御，必须更换为更加牢固的有机耐低温材质玻璃。前世我苟活了3个月，也就是说至少3个月的时间，想要得到外界救援是不可能的，我必须做好打持久战的准备，所以供电和水源是更重要的事。太阳能电热板能承受的最低温度也就零下40，要是想让它持久运行，除非能让它贴到地热岩石上。比起这个可能性，多准备柴油发电机似乎更牢靠一些。虽然如此，但我还是多订购了一些太阳能板。如果真有柴油耗尽的一天，再考虑利用露天的空间进行太阳能发电也不迟。凡事做2手准备最稳妥。至于水源，我直接购买了前端过滤器和净水器，这些都需要准备大量过滤耗材，起码要先保证能用10年。温泉后面的一片空地上方有阳光照射，地面岩石又有天然地热，如果我移植足够肥沃的土壤，种菜应该是没问题。同时那里还可以饲养一些鸡，日常给些谷子就能活。说起谷子，日用的口粮里米面是最短缺的，只会越吃越少。极寒天气里，小麦和大米都是最难种的，所以我必须储存足够的米面才行。想到这些，我立即向食品厂订购了成吨的米面粮油，每天白天接货，半夜再拉到山里。而晒干的蔬菜和各种军用级别罐头是应急食品，也是最耐储存的。这些全部被我拉着车囤放到了别墅下的地窖里，那里原本是个酒窖，反正空着也是空着，不如囤放一些耐放的东西。除了基础食物，饼干、糖果、速食饮料，我也分批次订购不少。眼看食用物资几乎塞满了整个地下大厅，镇子上有人开始对我的货车起了疑心。极寒末日降临的前3个月，我囤满了足够用10年的物资，躲在温泉山洞里面等待极寒的来临。起初货车每天送物资到院子，村民还没有察觉到什么。后期货车来的频繁，就有人开始打听我是做什么的。我借口说给附近景区供应货物的，才打消大家的疑虑。1个月后，山洞里被物资塞得满满登登。至于那几个冰柜，早就被我拉到山洞里提前冻上了肉。末日降临后，那几个冷冻柜就都失去了作用。那时候地下那扇大门后的空间就成了天然的冷冻库。而净都是我在小院里自己改好，最后把东西带过去亲自安装。为此，我还和老师傅学了些手艺，方便日后山洞里出现任何问题，自己也能上手维修。很快2个月过去了，张立成那里开始起了疑心。我当初是借口出差才出来的，但是就算出差，我之前也没有出来过这么久。我怕他起疑心，去公司打听我的消息，所以将最后一批日用品拉上车，将大货车开到火车站外的停车场。随后自己坐着火车就回了城。这2个月我肉眼可见的瘦了，肤色也都黑了一些，这让原本对我有些怀疑的张立成彻底没了话说。他以为我为了升职加薪才这么拼命工作的。我没提那么多，笑着和他安排着春节回家的事宜。此时我站在张立成家的院子里，想到这2个月自己为极寒做的准备，眼前的一切就释然了。他父母在我晃神的功夫，已经从我的房子聊到了他们儿子张立武，很快又聊到了生孩子。我鄙夷地看着他们，随后洗漱完就转身回了屋。我眼看时机差不多了，这才系好围裙进了厨房，假意要帮张母干活。而张母转身却瞪了我一眼，起来这么晚，赶紧过来帮我干活。我心里腹诽，脸上却不见，笑盈盈地说道：好嘞，我这就过来。然后边干活边不经意地说道：叔叔阿姨，咱们家里棉被棉衣多吗？你问这干啥？我假装看外面院子的大门，刚来的时候听说有回收棉花呢，一斤好像是300块钱。张母一听瞪圆了眼睛，张父凑过来，2人纷纷看向我。多少？1斤300元？怎么可能？我笑着看向外面，那不能有假的，刚才有个人拿喇叭喊的，这会儿应该还在村子里。不过咱家这些棉被棉衣还要用呢，给了他们怎么能行？你们不用太在意。谁知张母起身，迈着脚就朝村外跑去。没多一会儿，他就立即跑了回来，呼哧呼哧地指挥张父，甚至把裹着被子睡懒觉的张立武也给拽了出来。全家把棉被棉衣能拿的都拿了出来，一股脑地朝着外面运了过去。张立成是最懵的，他看到厨房就剩我一个，一脸奇怪。他们这是干什么去？有人抬棉花？我蹲在灶台前，看着张立成心底腹诽，我自然不能说这是我刚安排的人，为的就是让他们上当。转身我微笑说道：还能干什么？给你赚彩礼钱去了呗。果然没一会儿，张母就欢喜地捧了一把厚厚的100元大钞和张父回了院子。看到那些钱，张立成眼睛都瞪圆了，足足卖了55斤，赚了17000块钱呢。张立武却揉着眼睛皱起眉：娘啊，您把被子衣服都卖了，咱家晚上干什么啊？就是啊娘，这大过年的，您把家里铺盖都卖了，也没地方埋去呀。张母白了他们一眼，从厨房抄了一兜子炒花生递给了张立武：去隔壁老周家借2床被子，反正他家里儿子今年也不回来过年，
留着被子也没人用。看到这，我这才起了身说道：“借一床就行。立成，我们领导说让我提前复工，我今晚就要走，你跟我回去不？领导说可以给咱俩订2个商务车头等座。”张立成皱起眉，这年还没过完呢。张父也一脸怒意。什么领导让人大过年的回去上班？他给几个钱？这么使唤人？我点头，确实没多少，也就6万块钱吧。但我想着我俩结婚不需要你们出彩礼，但是怎么也得买辆车啊，所以这次加班的钱买辆小车是足够了，也省得叔叔阿姨为难了。张母听完眼睛都亮了。哎呦喂，工作最重要啊！立成，你还愣着干什么？还不赶紧帮你媳妇收拾东西？张立成听闻，手脚也麻利了起来，转身就帮我收拾好了行李。临上车，身后张母到底是把张立成拉住了，往他手里塞了200块钱，赶紧哄他把证领了，把事儿办了，到时候怀了就什么都是你的了，听见没？那声音不大不小，连前头司机都听见了。他还从后视镜打量了我一眼，见我低头玩手机，眼睛都不抬，抿了抿嘴，也没敢多言语什么。我和张立成一路坐车到了火车站，拎着行李就上了提前预定好的列车。班次和前世那一趟一模一样，只不过这次我们直接进入了前世被占领的商务区。这里宽敞又温暖，很快我就把羽绒服脱了，还随手帮张立成脱了衣服。张立成很怕热，我随手递给他一瓶可乐。张立成舒服地喝着可乐，开心说道：“你别说，这商务座真是又宽敞又舒服，主要还这么暖和。我怎么感觉有点困了呢？”困了就睡吧，到站了我叫你。很快，喝完可乐的张立成就躺在椅子上打起了呼噜，甚至手机都还没来得及锁屏。随着窗外的景色被白雪覆盖，我看了一眼时间，从行李箱拿出了一个大袋子，默默地将张立成的毛衣和羽绒服、帽子等全都塞了进去。旁边的老太太看着这一切，还称赞我贤惠会伺候人。我扫了她一眼，没说话。随着火车进站，我起身就推着2个行李箱和那一整包衣服朝火车门外走去。而我起身之间，身旁的张立成依旧睡得昏天暗地，无所察觉。站台已经飘起了大雪，凛冽的寒风不断吹着我。我把张立成的那包衣服随手扔在了站台的垃圾桶里，转身看了一眼车窗里穿着短袖的张立成，可乐里的安眠药应该够他睡到半夜了吧。我笑了笑，转身离开，来到之前大货车停留的停车场，我行李都塞进车里，随后自己爬了上去，一刻没有停歇，立即启动车子离开了停车场。一路上的车很少，毕竟没人会在春节期间跑来这个县城旅游。望着四面环绕的大山，我吐出口气。如果时间预计没错，再过6个小时，整个世界都会被大雪覆盖。极寒真的来了吗？雪越下越大，我开着大货车走在去往山洞的路上，而张立成此时应该已经在开往末世的火车上醒来了。其实如果我不和他回老家，完全可以提早安全地进入山洞，但我宁可冒些风险，这一次也绝不会让他好活。而张立成也万不会想到，我取行李时已经在他旁边安置远程摄像，而且临离开前，我还将一封信交给了车上的工作人员。只要张立成醒来发现行李消失，肯定会去找工作人员，车上的工作人员就会因为信的内容带他去和上一世那伙坏人相互对峙。前世张立成为了活下去，那么圆滑，那么狗腿，为了讨好那伙人，他甚至加入他们。而这一次，他没机会了。我开着货车走了一段路，就发现身后突然多了一辆和我差不多的货车。由于雪天路滑，那辆车开得不快，和我一直保持不远不近的距离。期间，我的速度提升，它也会加快一点；而我速度慢下来，它也会跟着慢。雪天的山路，大货车都有跟车的习惯，但天生的敏感让我有所警惕。眼看到达山路的第一个分岔口，那辆货车还是跟在我身后，瞬间我感觉头皮有些发麻了。时间还有4个小时，路程还有4公里。如果他继续跟车，那我会很难办。我不再犹豫，果断减速靠了边，随后冷眼看着后视镜。后视镜里的大货车见我减速，原本也要减速，但见我突然停在了路边，似乎也犹豫了一下。很快，在我冷眼注视下，那辆货车就加速越过了我，在我面前20米的第2个分岔口，向着相反的方向开走了。那辆车离开后，我在原地又停了10分钟，直到确认那辆车不会再回来，这才重新开着车子朝着原本的路线开了过去。我开着大货车穿进废弃的度假村，7拐8拐一路顺着之前的土路向山腰开去，一直开到了山洞门口，我才下车。此时山里的大风呼呼地吹着，温度已经降到了零下10度。我没犹豫，把山洞大门推开，将大货车直接开进了山洞，停在2个大门的中间。因为再有几个小时温度就会骤降，再不加快速度，怕是门都关不上了。我立即下车，顶着风雪去关铁门，但是不知道是冻住了还是风实在太大，铁门被我推动半米就不再动了。这么下去不是办法，眼看风雪越刮越大，如果再不关门，门就真关不上了。
我灵机一动，转身跑回车里，拿出一个保温水壶，将提前准备自己喝的热水直接浇在2扇大铁门厚重的百叶上。随着一阵白烟冒起，我火速回到中间，再去推门。这一次厚重的铁门终于再次移动，可向前推了一点距离，而后却是怎么也关不上了。2扇门之间剩下1米的缝隙，此时正在肉眼可见的速度堆积着雪花，不消片刻功夫，恐怕铁门将再也挪不动。我回头看了一眼货车，干脆一咬牙，直接上车，一脚油门向后撞了上去。只听砰的一声巨响，厚重的铁门终于被死死关闭，所有呼啸的风雪都被挡在了门外。我长长松了一口气，将货车再次向前移动了半米。随后我下车，在铁门两侧拉了一下绳索，把厚重的防风门帘尽数落下。这些门帘都是防火防寒级别的，花了不少钱定做出这么大的尺寸。我拉起行李箱走向山洞的第2扇门，此时山洞2扇门之间原本的空地早已被我堆满了各种冷冻肉类，只留下一辆货车的宽度，方便通行。鸡鸭大鹅、猪肉牛肉全部封装，码放在这里。除此之外，各种鱼类也都提前靠墙摆放着。眼下随着外面温度越来越低，这里就更成了一个天然冷冻库。当我站在第2扇门口时，脚下的识别器瞬间亮起，下一秒大门自动打开，一股暖意瞬间将我包围。识别到我出现，一旁的自动感应装置立即开启了走廊全部灯光。与此同时，一个 AI 系统声音响起，已识别，确认为主人沈七七。主人你好，欢迎回家。山洞内恒温温度已调节至22%，整体湿度45%，发电机组目前电量99.99%，太阳能电热板工作正常，露天区域温度正在持续下降，温度已控制在15，鸡群存活，牛羊存活，饲料补给充足。大厅区域土壤略干燥，需及时浇水。我点了点头，对这个新安装的智能系统十分满意。末日极寒降临，我在温泉山洞里安装了一整套远程智能设备，来帮助我躲避极寒和暴雪。门口我还设了智能识别系统，一旦识别到不是我本人进入山洞，山洞内的所有设备都将进入警戒状态，就连大门都会立即自动锁死。看到这套设备，我满意极了。中央大厅也被我摆满了超市货架，从生活用品到应急药物一应俱全，甚至旁边的鱼池也被我重新修整了一下。看着水池里活蹦乱跳的鱼虾，我顺手喂了一把饲料。我把行李放进了别墅区，而这里将会是我以后生活的地方。我从窗户向外望去，不出所料，此时山下早已白茫茫一片。我看了一眼时间，距离火车被大雪截停还有1小时。累了一天，我伸了个懒腰，干脆去冲了个热水澡。洗完澡后，整个人都神清气爽了一些，这才从冰箱拿出一瓶啤酒，切了点水果。随后，我端着手机和笔记本电脑，直接来到了大厅另一侧的天然温泉汤池。我将托盘放在岩石上，随便找了一个温度适宜的池子就坐了进去。打开笔记本电脑，网络自动连接了无线路由器。现在外面温度虽然极低，但网络信号还有。记得前世大概3个月后才彻底瘫痪的，也足够我看看那趟列车里的情况了。我冷漠地望着监控里昏睡的男人，直接喝了一口啤酒，啤酒滑入喉间，后背正抵在45度的温泉岩壁，一时间冷热刺激让全身毛孔张开了。想想以后每天都能这么惬意地泡温泉，整个人都开心许多。而远处的列车车厢里，不少人正在趴着窗户看外面的大雪。我下车的那一站后，再没有站点。不出意外，这趟列车将会在接下来1个小时里持续减速，最终在半夜被困在山中央，再也无法前进。忽然想起什么，我伸手从防水袋掏出手机，差点忘了，张新成家老平房里也被我安装了个临时监控，而他家在半山腰，那雪倒不至于那么快把他家也淹没了。只是张母把家里厚衣服被子全卖了，这会儿也不知道借没借到被子。打开室内监控的一瞬间，就见整个屋子都是煤烟。我看了半天，才从煤烟中辨认出3个一脸漆黑的人。就见张父、张母还有张立武3个人，此时正紧紧围着火炉搓着手，而那煤炉里此时塞的竟然全是秸秆。要知道，那东西一般都是拿来灶台烧火用的，烟大得很。就算他们把棉被、棉衣都卖了，也不该一块煤都没有吧？正奇怪着，就听监控里传来张立武的呛咳声。娘啊，都怪你，干什么用家里仅剩下的煤块都换了棉花，这下好了，棉衣棉被没有了，棉花也没卖出去，煤还没得烧，这外面那么大的雪，你是要活活冻死我们吗？张母哆嗦道，我换棉花还不是为了你，那人收棉花300块钱1斤，咱家50多斤棉花就换了17000呢，那不是钱啊。再说煤才值几个钱，那人说了有多少收多少，我这才去各家要了这些棉花，谁知道等再去人就不见了，这个遭雷劈的，咒他出门被车撞死。张父抽着烟，气得用烟袋敲了火炕上那些棉花。够了，还有脸咒别人？你这就是贪心不足蛇吞象。现在好了，这么冷的天，咱仨连件厚衣服都没有，
这些棉花也做不成个被子，我看你就是被人骗了。张母见状气得上前就去打张父。好呀，怨我都怨我，我图什么？苦了一辈子，还不是为了你们爷几个，现在反到头来都怨我了。跟了你们老张家，我就没想过一天好日子。这好不容易盼着历城娶个媳妇回来能伺候我2天，这大过年的还跑了。眼见张母撒泼打滚期间，突然一阵大风袭来，猛然吹开了被胶条封住的窗户。瞬间，炕上的那一团团散棉花被吹得满屋都是，还有一部分顺着风直接吹进了煤炉子里。一时间火苗窜起，几人顿时坐不住了。天爷，俺的棉花这可都是钱啊，快灭火啊！可随着风雪从窗外不停地灌入，四处散落的棉花沾上火信子就迅速燃烧。眨眼间，房子的这个帘子、床头的床单被罩全都被波及，连成一片火海。一时间，监控里满是浓重的黑烟和叫骂声。没多一会儿，就听手机里传来一声尖叫：“不好了，房梁烧起来了，房子要塌了！”随着手机屏幕的画面猛地一黑，信号中断了。那边老爹老娘烧着了房，这边张立成还美滋滋地躺在商务座里，舒服的吧唧嘴。甚至几次餐车经过，服务员都叫不醒他，但见他真是睡着了，也没人再管他。我把啤酒喝完，整个身体都泡在温泉里，舒爽地喟叹出一口气。好戏不光要配酒，还是要配下酒菜。